袁姗姗发文向张小斐道歉，表示过年难得放假几天，昨晚我又沉迷刷剧睡得太晚，睡到中午起来看到热搜。3年前我和我的同学们一起录制了一个综艺节目，我里面一些不妥的玩笑话被拉出来，向大家所说，我确实不太会讲话，但没有恶意，因为是很好的同学朋友，大学毕业后我们又有个机会住在一起，大家欢聚一堂，聊了打不打呼噜的问题。我以为是热闹开个玩笑，但现在看来是我的不妥没掌握好分寸，我向张小斐同学道歉。营销号都歇，大过年的想支持小斐去电影院看电影。你好，李焕英，新的一年辞旧迎新，过往的事情大过年的拎出来给大家添堵了。在这里我大吼一声，我打呼噜最大声，世界第一。张小斐回应道啥歉，这都啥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啊，得去吃火锅啊。网友表示别蹭了，我求求你了，要是小斐没有火，你会这么诚心道歉？你怎么看呢？